3路哥巴伦露营区。嗨，大家好久不见，真的超久不见，大概有3个月了吧，都没有上影片，因为我们最近工作超级忙，所以就是很久没有出来露营了。我们这次第3路要到一个我期待超久，然后就是逼迫 Tammy 爸要陪我去的森林系露营区。我们这次要去的是哥巴伦露营区，期待超久，在新竹五峰乡和平部落的哥巴伦，大家应该都有听过吧？它的森林区很有名，还有它的站板区。那我们这次只有去2天1夜，因为它要订到3天2夜真的太难了，就是不搬帐的情况下，所以我们这次就是先去2天1夜，是去它的树林站板区。这次去露营2天1夜是一个极大的挑战，因为呢，我们之前的都是3天2夜。他有对你笑哦。猎人学校不在那上面。从这里这个岔路上坡，听说这是小魔王，因为开轿车看我们下巴会磨到，还蛮陡的。这次是开轿车露营，所以这个路正经的吗 Let's go， 小白加油，快到了，最后的上坡，加油加油！到了，这里有够美。我们今天在这里，我们的帐位在这里。B2 的站板区，等一下开始卸完装备，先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用轿车露营的装备有多炸。这个来到没有位置，帐篷已经拿下来，整个爆炸哎！终于搭好帐篷，然后煮好饭，现在在吃午餐。然后等一下玩一玩，晚一点要煮火锅跟烤肉。太阳快下山了，隔壁居然没人呢，特别。有帐篷，因为2天1夜我们就没有所有东西都拿出来，然后电风扇。野风的地垫，然后放东西的木架，好的睡帐，里面是这样子。这也是新装备之一，这个是歌林的迷你灭蚊灯，它最厉害的点是。第一点，它是太阳能的；再来是它可以一键清除，就是上面的虫虫你不用自己清，它会清除到下面，然后拿去倒掉就好了，超方便。从我们的帐篷走出去，就是这里后面有个观景台，等一下再带大家去看。这里就是雨棚区，然后先带大家去看它的厕所。这里都有那个洗手台，蛮多个的，然后离站板区跟雨棚区也蛮近的。这边有个下去厕所的地方，给大家看一下那个雨棚区，就稍微比较小一点。对，然后雨棚区是都没有人。今天是礼拜2，好的。然后下来之后，这边是那个镜子跟吹头发的地方，这里有附吹风机。然后先来看这边是浴室，这样子还算干净。然后一样有附勺子跟水桶。这边有3间，然后那边是底，就没有走过去了，然后再走回去。这里是厕所出来的洗手台。
看风景，下面都是杉木，很美，风景很好。这里还有附洗手乳，好的。这里面是男生的小便斗，男生上厕所来看风景。然后走过来，这里就是厕所，是蹲式厕所，小小的，但是也算干净。然后有附卫生纸，蹲式的2间，然后坐式马桶1间，是没有什么臭味。厕所区出来看到的是这样子，看过去站板区的样子。然后最远处这里面就是树林区，然后车子这一排就是停车场。如果你搭在树林区里面，车子不能开进去。那营区有附那个推车，可以推这个推车拉你的装备进去。然后这里就是冰箱，这里有冰箱，像热炒店的那一种。然后这里有冷冻的，可以开吗？可以放冷冻的哦。好的，然后我们去2楼看看。你走上去，这里长这样子，看出去是跟1楼没有太大的差别，在下面看就可以了。这里面是树林区，他们像听营主说有更新过，所以现在帐位都比之前大。夏天应该超凉的，因为不会直晒到太阳。就这个位置感觉也不错下次可以在上面有步道。B6 也蛮大的，因为里面有几帐，所以就没有拍。现在这每个帐位都还蛮大的然后里面又有洗手台 ，B8 感觉也还蛮大的哦。这里真的太美了吧！眺望台步道，原住民的小孩都不怕。天不怕地不怕，带着一颗球就上。哦呦，好没事，站起来就好。啊，扫把拿下来了，扫把不要带了。扫把不要带了，我们下来再拿扫把。这是有路的哦。非常的漂亮的一个地方。哇，这个很舒服的一个地方。走上去，不要丢球，不要丢。看一下我们两个。多累，有多累，走得多累，2累哦，2个都很累。这上面应该有一个平台的样子，只是还没走到。我们先慢慢的往上走。走这些路我还穿这样，穿拖鞋。然后我们会不会看到山猪？你看多漂亮的一个林道，多漂亮！那里有山沟。你看这个下去有山沟，有溪边。送你一个花瓣。谢谢你给我画画。好，走。漂亮吗？漂亮。小心，慢慢走，不用跑的，我们不用跑的，我们用走的就好。这里的露营区比较好玩。露营帐篷，你说这里的露营区比较好，我也这么觉得。下次再来的话，再住这。第一餐先来休息一下沙发。天爸跟天宇，我在上面玩泡泡哟。再看一次，看好了吗？差点打到脸，不要直接这样撞脸。终于等天米睡了，我们可以来开箱我们的秘密武器。天米爸应该要坚持说他要用实体的炭烤，
知道布农族最厉害的是什么吗？是烤肉，就是用电风扇吹。炭烤肉。科曼的那个烽火台不锈钢的，然后非常有分量，所以很耐用，非常的稳健。然后呢，它架起来高度是离地30公分。对，大部分营区就是如果要烤火的话，都是至少要离地30公分以上。然后呢，我们还要再加防火地布，那一定要比你的炭火台还要大。对，然后等一下会再架这个烤盘上去，它可以调3段高度，非常方便。这个除了烤肉以外，你也可以天气很冷来烤火。像我们这次第3路，今天是9月20号，其实就已经蛮冷的。这边哥巴伦的海拔是700左右，其实晚上太阳下山就蛮冷的了。对，我们今天是在碎石地烤肉，是在碎瘴的后面，因为前面是站板，想说在那边烤不太好，我们就在碎石的地方烤。然后我们有用灯条，然后加一个那个小的露营灯，然后因为我在拍摄，所以打了一个打光。这个灯超厉害的，充电式的，然后可以调3段光，很方便。它是有点水泥色带棕色的，然后皮革的 logo， 然后这一咖看起来很扁，对不对？正方形的很小。这个烤盘呢，烤整个烽火台收起来就是会扁扁的收在这里面，所以非常节省空间。然后这个已经狗路了，什么意思？讲一下。这个原理教学校是布农族的，然后茭白笋。宵夜时间 ，Tammy 睡了的宵夜时间。看不到。那尾鱼呢？天母早上不对，在第二不想开启小铃铛，拜拜。